说到圆白菜，想必大家都吃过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简单好看还好吃的圆白菜炒鸡蛋。首先准备一颗圆白菜，一开为二，然后用手掰成大大的小块，洗净的青椒也掰成小块，因为手掰的比刀切的入味。西红柿你就别用手掰了，改刀切成均匀的滚刀块，再搭配点泡发的木耳。三个聪明的小笨蛋用筷子打散，锅中油热，倒入蛋液，把鸡蛋挞成均匀的大块，盛出备用。锅中烧油，油热，放葱蒜、生抽和蚝油，把味道炒至融合后，倒入圆白菜，大火翻炒，炒至五分熟，炒蔫，倒入所有的配菜，盐、鸡精调味，大火快速翻炒，炒出锅气即可关火装盘。口感清脆的圆白菜搭配着软糯的鸡蛋、辣椒和西红柿的清香，就这菜，一般人我不告诉你，感恩有你，我们